講到世間真怪奇，五花十色滿滿是，一樣米治百樣人。天地創造萬物生，天地自人人人知。但是現在的世界，目精展開錢做人，有錢講話有人聽，沒錢逼下無人問。講到現在的時勢，少年揮霍不繳賞，吸毒搶劫害人命，危害社會不安寧。父母自揸家大漢，因將仇報不應該。五亦是大罪難容，因果循環有報應，天地自人有公德，不孝父母天不從。豬狗禽獸為何來？不仁不義不孝人，醉生夢死求財利，沉迷酒色苦知醒。家庭風波鬧昧離，財失人走財之悲。怨嘆計較無采功，奉勸現在朋友兄，五倫八德要遵守。野花雖水帶照顧，那比家花香在心。家庭圓滿財就來，免求佛祖到安排。自己做好才應該。再勸現代仔仔兄，青春年少正當時，不要浪費度光陰，應該好好來打算，才有未來好前程。一報天地父母恩，二報國家栽培恩。恩師教導情不忘，朋友照顧也要報，感恩之心不可無。天恩師德莫忘懷，不枉人間走一程。聖賢之志懷中抱，日後顯道學聖賢，教化世人人尊敬。人道圓滿天道成，修道不再重形象。誠心禮敬有感應，神明保佑你不知。逢凶化吉消災殃，愛以心肝做好態。善氣沖天神自佑，知足常樂自無憂。若有弟子聽吾勸，保以後代出賢人。吃菜念經做功德，首先三業口要守。佛前念經後罵人，佛祖聽到心會清。念經也要照經行，度化世人果自成。脾氣毛病要改除，修心養性脫凡塵。塵埃莫染性自明，智慧會開佛心顯。超凡入聖得安然，何來煩惱何來憂？佛性顯黑魔自消，正氣能壓諸妖邪。定力不受賊來偷，不做業障戒律守。好因好果了塵緣，他日佛祖來度化。甘露滋潤滴滴沾，禪師雖然他雜念，痛惜弟子辛苦甘。墜落業海受苦難，才着入世來度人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天地造人有玄機。陰陽交配人生人，才有流傳萬萬年。世間無人物難成，天地運轉有定數。陰陽相配有對待，有因有果從此來。各不相犯安其位，道本自然無偏差。有道君子得潤身，無道君王也難立。不信回頭看古代，紂王梟雄終被滅。妲己雖水受人誅，殺人害命終須報。地獄受刑罪難消，出世愛國了世恩。
因果何時了？勸醒諸位朋友兄，貪親痴愛不可染，財昧造業已不知，自食惡果才知驚。好好修道心念改，好念好因結好果，來世煩惱自然無。再勸弟子多持齋，多結善緣斷冤業。他欲唔欲同血肉，他愛唔樂不應該。惻隱之心人人有，吃人半斤還8兩，算來還是吃自己。侵犯他人人侵犯，佛性平等無你我，自唔相欺不應該。害來害去害自己，業障病痛從何來？前世殺生害命人，怨氣沖天都兵起，氣爭我奪不相讓，殺氣層層難平復，皆因前世多殺生。弟子若能多持齋，多做好事說好話，自然業了病就無。佛祖渡你脫苦海，解脫煩惱免操勞，自然天堂在心中。今逢3期修完，金母開恩下天慈，喚回靈子大團圓，弟子才有佔天時。好好修持會晏，失落時機待何時？了冤了業天開捨，累世因果一世了。雖然受業卡艱苦，業了債還心就清。也有弟子看會開，怨東怨西無心情。這種弟子真正壯，為了子孫勞一生。子孫有孝心就開，子孫不孝心苦怨。哭訴佛祖說分明，佛祖說哉信女聽。自古以來人治人，本來人倫孝為先。無奈因果因緣至，事事不能照你意。奉勸信女心想開，子孫自有子孫福。莫要操勞費心機，好好修持來念佛，多做功德佛道化，超凡入聖脫閻羅。世間暫時借揸住，今日苦知明日事。此氣若出否給回，何必認真來計較？命中有時終須有，命中無時莫強求。強玩水果昧香甜，強求姻緣昧圓滿。世間苦海人人知，欲望給渣來沉迷，名利將渣牽着走，情家愛鎖鏈牢牢。幾人識破風塵夢，迷昧一生苦知醒。一旦無常請貼道，打破春夢不留情。人生在世數十年，好好珍惜有用時，報效國家孝父母，子女管教莫懈怠，夫妻相敬應包容，閒來悟道練心性，教化世人守禮儀。修道首先火後練，火中栽蓮金丹成。爐火純青清涼地，一氣三清五朝元。三花聚頂闖天門，回去故鄉不下凡。非你非我非男女，一塵不染了生死。不生不死為真相，非男非女非對待，無極虛空乃自然。有人聽到禪師勸，了悟真機免執着，放下我心莫驕慢，待人處事愛謙虛，與人交培誠在心。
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無。一山自有一山高，天外有人莫自高。自有貴人來相助，朋友相識重情義，如同兄弟手足心。為人正氣人人敬，不貪不取好聖賢，不偏不倚合中庸。聖賢之道修在心，非言非說非達道，只在意會莫言語。真正功夫非口說，言出便法非真道。一切諸法如是觀，不可歸依為止境。法破夢無應歸何？何謂清淨？何是道？無你無我便清淨，自然無住便是道。諸法皆是人創造，何是是來何是非？弟子好好想清楚，修道法門萬百條，不離至善達止境。放下我執便解脫，一切諸苦皆有我。悟透禪機苦何來？心法一篇教你修，言淺意深勸世民。有緣弟子若得知，好好修持結善緣，自己明了轉他人，功德無量化世人。濟公活佛勸世民中。